准备好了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演员火速到场。来了来了，导演，又有什么指示呀？哎呀妈，这戏份我告诉你啊，特别重要。今儿是咱第一场戏，你给我演好了，听见没？是是是，别给我丢人，听见没？好，好演，准备准备啊。导演啊，你就放心吧，不就是场吻戏吗？我早就迫不及待了。小乖乖，人家已经准备好了，放心了，我一定会好好配合你的。我跟你接。怎么了？没事儿，我就是有一种莫名的哀伤。你可真幽默，稍等我一下哦，我去补个妆。龙哥，龙哥活不了了，龙哥你快出来，龙哥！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咋的了，兄弟？龙哥，我一会儿拍场戏，是吻戏。哎呦我的妈呀！看你那小样，这不是好事吗？你知道我跟谁接吻吗？谁呀？小宝。哎呀，那龙哥你快帮帮我吧，龙哥！我怎么帮？我帮你吻他呀？你可拉倒吧，龙哥。不是让你帮我吻他，你就搅和就行。龙哥，我亲哥，龙哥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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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好了，为了兄弟的感情，我帮你。那就好。小峰峰，我准备好了。龙哥，龙哥他来了，龙哥。没事，兄弟，你放心吧，有我呢。我们赶紧开始吧。好。宝宝，第一次见到你。我就爱上了你，你的芬芳萦绕在我的身旁，多少次在梦里我紧紧地拥抱着你，深深地吻你。哎我的妈呀，你乐什么呀？我就觉得你俩演的特别真实，哎呀妈，像真事似的。哎呀，啊，真的真的。你谁呀？我是剧舞。你一个剧舞搁片场干嘛呀？边去，那坑里有王八，是明天道具，赶紧给喂了去。啊，那我喂王八去啊。不舒服。小乖乖，我们不要管他，我们再来一次好不好？好。记得。第一次见到你，我就爱上了你。多少次在夜里，我拥抱着你，深深的，深深的吻你。松开，松开，松开！你要干嘛呀？哎呀，王八咬我手了。你说这王八也不瞅长什么样的，你就搁这咬啊。像骂我们这句话。哎，我说姓高的，你是不是成心跟老娘过不去你啊？你这啊，你是不是跟我过不去你？别带去。不好意思啊。小乖乖啊，我们再来一次好不好啊？好呀。难道你都不记得了吗？记得，第一次见到你我就爱上了你，多少次在梦里你紧紧地抱着我，深深地吻我。兄弟，眼不见为净吧，哥只能帮你到这儿了。你又要干嘛？导演，导演，这戏没法拍了。嗯，干啥玩意儿啊？海龙，你咋回事啊？你咋在这儿呢？你咋给我搅戏呢？你跟我解释解释，不然我给你开了。我跟你讲，我实话跟你说吧，我已经暗恋小宝很久了。啊！哎呀妈，哥你太下血本了，别吵吵了、啊，我根本就看不了这种场景。一个是我兄弟，是一个是我梦中情人。对，你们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啊！我强烈要求换演员，换演员。哎呀妈呀！人间自有真情在呀！下去，
现在换演员了啊！哎呀妈，导演，你把演员换成小静姐了？哎呀妈，美的你！下下下下，现在你的角色给他演海龙啊，好好演啊，兄弟啊，加油啊！哎，兄弟，你得帮帮哥呀！哥呀，你自求多福吧，拜拜。